自以为有智慧，要敬畏耶和华，远离恶事。哦，零件一好了，完成，关掉。咱们在组合里面赶快来放置啊！第一个，先把我们目前视图变成主视图，先把零件一完成的零件一放上去，好，而且把它固定，不要让它动啊！而且存在复合实体里面。好，这样有第一个组合，然后有了复合实体，第一个。按照我们的思考逻辑，我们来建立我们第二个元件。第二个元件就是我们的零件7呀，新元件名称零件7是我们的 V 型座，这个就是在我们209/2页，所以我们新元件名称就定7。好，因为它跟它接触所以我们要找到相关的线索。我们抓到这个面直接在这里做投影几何图形，把整个面的轮廓抓出来，然后在这个地方放矩形，然后我们来做一些约束把它对齐对正。再来左手边的高度是多少？高度是38。复合实体就是要能够抓到接触面在这里画这个线条这里剖式线条，中间画一条线，当做我们的对称轴线好，来左右对称，这样 V 型做好，到时候要从这边去除料好。这里多余的把它修剪掉，还有没有需要修剪？如果没有，我们这里上面还要画一个圆呢。这里的建构线，我们这里画一个圆，40的圆，往上一点，这里拉出来一点因为到时候还要相切约束这两条线要跟这个圆相切约束，这个圆看起来。有点像最近世足赛的冠军奖杯这里距离是7，下方是7，这里上方距离是34，这里角度把它约束好90度，下面到这里的距离是17，好，看起来都变深色约束了然后直接挤出这里挤出的深度是多少？我看一下，深度164看 V 型槽的右侧视图可以看到它深度全部 V 型槽挤出来了。我们去工作平面，来返回返回，这样就返回到组合里面了好，我们直接把它缩小一点按确定。好，7:1就是零件7。我们把它另外开启，就会变成7的零件档。从这个地方来处理好，转过来从这个地方下面来处理。我们从零件档7零件档这里放置底部，投影几何图形放置2个点，在这2个点之间决定它的位置尺度之间的距离是8，到隔壁旁边是23。让它之间距离是88，这个2个都是 M10的一个螺纹孔这里到边边的距离，这个要小心这里是38，上下左右这个空间要很久这里直接放置我们的 M10的螺纹孔好。Isometric Profile 放 M10 有距离吗？还是全部打穿？我看一下，由下往上由中指平面距离这样，距离要量，马上赶快量。这个题目上没有题目上没有告诉你螺纹的深度这个螺纹深度是从下往上打所以你要由下往上量，你们发现这个方位要很注意这个深度我们量出来是16，全长
全长就是打出来的38减17。好，这样我们的螺纹 M10打完了 ，Ctrl S 储存，好，零件7关掉。那这样看起来，我们零件7 V 型座直接在组合里面用复合实体做就搞定了。哦，松了一口气。做完零件7，我们做下一件就是我们的零件4，因为零件4跟零件1有相接触。零件4，我们赶快翻到题目页，零件4的夹爪。好，咱们建立元件啊，这里跟这里有没有相接触啊？这个来马上来看一下哈。我们本来的计划是想做零件4。但是零件4啊，看起来没办法在组合里面的复合实体做，没办法哦。这个只能从零件里面的复合实体做，哦，所以我马上更改我们的策略。我们应该是从这个零件2啊，零件2啊这一个才能来做啊，也就是我们现在打算从这个组合里面的。建立零件2来做我们的零件2的立轴啊的复合实体。好，改换策略哈，因为发现这个零件4不好做啊。好，这个叫做22啊2之前我们有做，没关系。好，我们就从这个2接触这个面啊来建立啊我们的元件，再选这个面啊画草图。好，投影几何图形，把这个圆都把它抓出来。第一个先画圆啊，这个叫立轴啊，画圆。这个圆的直径是多少啊？是52。好，右手边这里有一个圆是5。再来啊，我们就做2个圆，然后让它挤出距离大圆是12，好，挤出来，方向要抓对哦。再从这个面啊，再画圆28的圆啊，然后从这个28的圆，我们再挤出另一个方向，挤出多少？178。178，好，这样就立柱的外形，这个工作平面1，好，我们把它关掉，把它缩小，所以它就是这个立柱哈，我们把它开启，它就变立柱2的零件档了哈。把它的相关平面都打开，可见性打开，工作平面1先关掉。保持单纯一点。我们现在来做这个立轴啦哈，立轴的这个细部的一些处理啦哈。这个立轴看起来，这个中间这边从这一面来处理这里哈。这里投影几何图形 X 轴 Y 轴抓出来，这里有一条面，我们这里画一个矩形。左右画一个矩形，这个矩形针对中间的 Y 轴做一个左右对称的约束，中间的距离是22啊。好，然后做一个挤出的除料挤出45切过去。好，转过来，再看过来侧面这个地方。来 F7 破切，投影几何图形 ，X 轴、Y 轴相会边，放置点标注这个点，到时候咱们还要打孔呢。这个位置是20，位置是1414是一半直接放置这个圆孔、通孔、孔特征 H， 它之间是左右对称的一个挤出好。打出通孔 Phi 10，这个立轴，
再来处理它的倒角，这个倒角，哎呀，这个倒角是3，这边是3，左边套用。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倒角？尾端有没有啊？尾端有一个2啊，2的倒角，两边啊，它被切断了，就分别选2条弧线哈。好，那零件2看起来就完成了，把它可见性啊平面关掉，零件2完成 ，Ctrl S 储存，零件2关掉。这样回去看刚才组合档里面的零件2复合实体，就搞定了，对不对？哦，好，储存，再来开零件，那这个零件XYZ 平面把它叫出来，可见性打开。